小刀，廖大哥，我们回来了！太好了，太好了！有你们这支生力军在，我们就能坚持到60军打回来了。廖大哥，到底怎么回事？哎，这个老蒋贪心不足，妄图用武力逼迫龙主席辞职，押到重庆去软禁。刚打走日本人，他就这样做，实在是太过分了。哎，小刀啊，我现在把指挥权交给你，由你来指挥这儿的反击。哎，对了，以恒呢？廖大哥，我把他绑了，我想给他留一条后路。没想到你小子还有这脑子，好样的！哎，你们坚守住这里，我去向龙主席汇报。是。喂，那边看看。好，好。让我们的人接手，巩固阵地，等大部队的到来。好。兄弟们，坚守阵地，绝不退缩。报告长官，庄峰前来报道。叶恒，你的部队突破了包围圈，冲了进去，让我很难办。他们擅自行动，未经我的批准。是江小刀突然发难，强行关押了我们。叶恒，你现在还有能力控制这支部队吗？我没有把握，不过我可以试一试。叶恒，为了这场战争，我们已经死了很多的兄弟，我不想让更多的兄弟为此丧生。但是这个国家必须要统一，只有这样，老百姓才能够安居乐业。否则的话，打来打去，这个国家永远都得不到休养生息。道理我也懂，让我怎么做，您下令吧。我派去见龙云的人一个都没回来，现在你敢去吗？肖团长是龙主席的救命恩人。一恒，我不勉强你，你能够站到党国这边，我已经感到很欣慰了。说服龙主席放弃抵抗，这才是真正有利于云南人民的选择嘛。理解得很透彻。龙云失去的仅仅是自己的地位，而云南人民得到的是永久的安宁。这一点，请龙主席务必三思。还有一点，他必须要清楚，校长要解决昆明问题，是已经下了决心的。而杜长官的部队要炸平昆明，那是举手之劳。之所以如此僵持，并不是因为他龙云的警卫部队战斗力有多么的强，而是杜长官顾念兄弟们经历抗战，侥幸余生不容易。他不想让更多的兄弟死在胜利之后，这不值得。请严长官放心，我会力劝龙主席以大局为重，接受现实，服从中央。拜托了，一恒。哎呀，我服你，肖团长来了。师长，师长，团长，师长。有伤亡吗？只是一点轻伤，没有太大阵亡。我知道你想帮我，
可是这样你害了我，你知道吗？什么意思啊？有些事儿不需要你知道。我服你。停火2个钟头，谁都别冲动。这是死命令。哎，我怎么就害了你呢？狗咬吕洞宾，不识好人心。好了，行了，立场不一样，思考的角度就不一样，其结果适得其反。你好心，并不一定办好事儿。您真打算信任萧以恒？龙云亲自让江小刀掌握独立团，就说明他已经不再信任萧以恒。那倒是，不过您别忘了，萧以恒和龙云之间的关系可是非同寻常的。龙云和罗汉还是表兄弟呢，比萧以恒亲吧？这种情况下，不是也接受了校长的任命吗？正所谓时势造英雄。长官高见。属下还想问一下，刘公维作为联络官，怎么没看见他呢？我也3天没见到他。他失踪了？依我看，他就是烂泥扶不上墙。龙主席，考虑清楚没有？他怎么说？卢汉回电了，关凌增的第9集团军截断了他们整个回国的路。第一方面觉一兵一卒都不可能回来了。既然没有援兵的话，那咱们只能面对现实。您再劝劝龙主席，就按我说的办吧。确实没有别的选择了。龙主席已经准备接受中央的条件。你去跟他们说吧。龙主席3天之后去重庆。一恒，您还有什么要嘱咐我的？小刀现在知信仁勇，颇有大将风度了。而且还能舍命维护你，了不起啊！你也比过去更加沉稳机敏了，稳得住，又懂得灵机应变，非常好。你们都成长了，成熟了，我很欣慰。廖大哥，在战场上淬炼8年，谁还不脱胎换骨？您放心，不管有什么变化，我萧以恒都会站在您这一边，和您保持一致。龙主席坚持要孤身去重庆，这是对咱们这些部下的爱护。是时候了，我们必须要想一想今后的路该怎么走。您要去哪儿？去我曾经去过的地方，你应该明白。我以您马首是瞻，赴汤蹈火，在所不辞。路在自己脚下，自己选择的才不会后悔。保重。这萧以恒还真的是个将才，我要电告中央，重用此人。那江小刀，您打算怎么处理？一个小营长还值得我去越俎代庖？还是让萧以恒自己去处置吧。他们毕竟是兄弟，这种时候
多一事不如少一事，安定为主。我怎么觉得哪儿有点不太对劲呢？你觉得？这种小事就不用你操心了。你还是赶紧重新组建你的军统昆明站。将来绥靖地方还要靠你们去完成。属下不会辜负长官的厚爱。我是真的想不通，就这样就放弃了。不是说好了吗？让我们护送龙主席。现在最重要的是要防止内战，保住这些弟兄们的命。就放这儿吧。啊，熬了8年了，没有什么比他们的命更重要。国家复兴还仰仗这些年轻人。这个道理谁都懂，我也懂。哎，你刚才说卢总司令赶不回来，我说过的话不想再重复一遍。他是龙主席的兄弟，如果没有龙主席，他还有今天吗？哎，这种话要少说。这是政治，和人的感情没有什么关系。哎，怎么跟个人感情没有关系？萧一恒，如果你被冤枉撤职了，我坐视不管，还代理团长，兄弟们怎么想？你会怎么想？这种事儿，在廖大哥和我之间已经发生过，你没感觉吗？亏得廖大哥刚刚还夸奖你有大将风度，耍点小聪明，玩玩花枪，就以为自己了不起了。人要有面子，也得有里子，你还且着呢。得了，那我问你，那现在我们去哪儿？就地驻防，迎接卢总司令回来，接云南省主席。那就是你当年代理廖市长一样的。有些话放在心里边，别非说出来。团长，那我们去哪里驻防，做哪个里子呢？在这儿做这个里子。卢总司令命令，我们就地整编为省政府警卫团。不走了。壮峰，你现在是将军了，我是将军了，那你就应该有一个将军的派头。谁要是不听话，你怎么办？我一脚踢过去。不对，你应该开枪打死他。开枪打死他。周峰，找你有点事儿。您说，参谋长。联络官，有事儿。云南白药曲家私宅的侦查报告给我。你搞清楚了没有？是我找你有事儿。你找我有什么事儿？警卫司令部不是闹事就是平事，闹完了事又平事，平完了事又闹事，有什么正事儿？把报告给我。你那么关心曲家，干什么？这个不用你知道。你在寻找沈佩琴的女儿。把报告给我。身为军人，拿着党国的俸禄，天天多愁善感的为了一个死去的女人，你跟行尸走肉有什么区别？难道这就是你要的生活？
庄将军，你说的没错，这就是我目前想要的生活。你还忘了一点，我还吸食鸦片呢。你应该如实的向上峰汇报。你应该知道，吸食鸦片是严重违反组织纪律的。我当然知道，明知故犯，罪加一等。要不是我，你早就没命了。我当然知道，您现在升职了，权力大得很，生死大权都在你的手里。你可以惩罚我、开除我，甚至枪毙我。不要以为我不敢。那得看我心情怎么样。念你在抗日战争上受过伤，情有可原，所以才请求上方对你网开一面。我以为，你以为的事什么时候对我？你以为沈佩琴不是共产党？你以为可以放长线钓大鱼？结果呢？鸡飞蛋打。你什么都没得到。庄峰，佩琴在天上看着呢。少跟我来这一套。装神弄鬼不是我们的职业，我从来就不信邪。我只相信，认定的目标，就一定要去实现。你又有新目标了。本来我们的话题可以从这里开始。从哪里开始，由我来决定。前年184师海城投攻，现在60军又在长春叛降，上峰电令让我们严密监控滇军的部队。自打独立团改编成省政府的警卫团以后，我和萧义恒再也没联系过。可你们毕竟是老同学、老朋友，可以经常私下交往。利用私下交往进行监控，很方便。我可以给你配备一台美国最先进的监听设备，你最好把萧义恒拉到我们这儿来，成为自己人。做不到。你说什么？我说的清清楚楚。公然违抗上司，后果很严重。上司，我刘公维现在了无牵挂，没有任何事情可以威胁到我，我不怕。不要过早下结论。每个人都有他的弱点，刘公维也不例外。回去想清楚，早点答复我。还有别的事吗？从外面把门给我关上。好的。刘公维，我叫你从外面把门给我关上。来吧，好好的喝一杯啊！到家来了，吃点好吃的，是吧？小刀哥，尝尝阿花的手艺。怎么样？真的不错。那你以后就享福了。你比我有口福啊！说什么呢？陈皮啊，哎，今天我想跟你好好喝2杯。啊，那你们哥俩就好好喝吧。好，好。来。
有2件事情让我一直睡不着觉。第一，李公朴和闻一多先生在昆明被害；第二，潘市长和曾军长接连的起义。这个世界真的变化有这么快吗？那你是怎么想的？这看似2个无关的2件事情，其实就是一回事儿。这已经让我忍无可忍了。你想怎么做？我曾经跟你说过，难道你忘了吗？我一直没有跟你提这件事情，我想让你主动的提出来。好，陈平，我今天正式的告诉你，我想走一条佩琴选择的道路。小刀，如果因为个人感情的问题，你选择的这条道路，恐怕说服不了大家。不，这是我内心自己的想法。这么多年过来以后，我看到了老蒋的手段，也见到了龙主席和老军长的那些做法。老百姓给他们足够的时间，可是他们没有一个人能治理好这个国家。到头来，受苦的还是老百姓。而中国共产党从上到下都能严格遵守自己的纪律，甘心奉献，不惜去牺牲自己。这种精神让我感动。尤其在抗战过程当中，他们打得艰苦卓绝，赢得了那么多的胜利。今天他们主张的又深入民心。陈平，我在他们的身上看到了希望，我也坚信只有中国共产党才能真正挽救咱们这个国家。小刀，你比以前更加成熟了，我会尽快安排你的加入。谢谢。许军，这声音怎么那么熟？进去吧。廖大哥，小刀，怎么是你啊？欢迎你的加入啊！组织上非常重视，周红同志亲自来主持你的入党仪式。啊，蒋昂泰同志，一个即将改变云南历史的大事就要发生了。因为时间紧迫，我们研究决定马上为你举办入党宣誓。受佩琴同志的委托，我和陈皮同志做你的入党介绍人。我自愿加入中国共产党。我自愿加入中国共产党，终生为共产主义事业而奋斗。终身为共产主义事业而奋斗。党的利益高于一切，遵守党的纪律，不怕困难，永远为党工作，要做群众的模范，保守党的秘密，对党有信心，百折不挠，永不叛党。宣誓人，宣誓人，姜昂泰。
江昂泰同志，祝贺你！谢谢。沈佩琴同志牺牲之前，把你的情况向组织上做了汇报。今天，我们就是完成沈佩琴同志他的心愿呐。朱红同志，那现在可以了却江小刀另一个心愿了吧？当然可以，可以去尝试一下吗？对不起，我不太明白什么意思。到了地方你就知道了。朱红同志，我们等你的通知。来，喝水。谢谢。坐吧。如意，真能见到佩琴姐的孩子吗？但愿这一次真的能帮上你。对不起，我不能再多说了。你要耐心一点，用不了多久的。那孩子叫什么名字啊？他叫笑笑，笑一笑的笑。笑笑。佩琴姐在这孩子身上一定寄予了好多快乐的期望。她一定特别漂亮，特别像佩琴姐。看看了啊，这是好布，好东西啊！您看看，再多挑几个颜色。好好。阿婆，阿婆，阿婆，你醒醒！阿婆，孩子怎么了？孩子被特务。孩子，什么意思啊？就是你要找的那个孩子。佩琴的孩子。啊。你要去哪儿？小刀，你要干什么？别冲动，别冲动！孩子呢？什么孩子？沈佩琴的孩子！别动，别动！什么孩子？沈佩琴有孩子吗？我怎么不知道？中锋，江小刀，我知道你们几个对我有成见，但是绑孩子这种伤天害理的事儿，我庄峰一辈子干不出来。闭嘴！要想人不知，除非己莫为。保姆已经告诉我了，沈佩琴的孩子是你们特务带走的，今天必须要交出来。他说是被我庄峰抓走的。他如果说是被我庄峰抓走的，我马上就认。你知道昆明城每天有多少执行特别任务的人吗？啊！再说了，如果是我干的，我不会绑走那个孩子，我会亲手打死他。不是你，总之是你们其他的特务。是谁？你找谁去啊？你在我这儿闹什么事儿？老子每天有多少军国大事要处理？出去，把门从外面给我关上，从外面。怎么，还得我亲自送你们吗？从外面把门给我关上。你说咱们在学院班学的本事，真要遇到事儿了，一点儿也用不上。阿花，你不要着急，大家都在想办法。坏人只是绑走了孩子，并没有杀他，这说明孩子对他们是有用的。你说，他们用孩子来威胁谁呢？
他们早晚会暴露的。可怜佩琴姐的孩子，小小的年纪，一定吓坏了。我倒是想起一个人啊。刘公维吗？小道，你想想啊，既然是特务抓孩子，为什么不在附近设防？这样能够抓住更多接头的人。他们一不在此，特务对破获接头地点不感兴趣，他们只在意这个孩子。我们太鲁莽了，不应该去找庄峰。这个问题你应该想到。那如果我现在去找刘公维，这算是鲁莽吗？哎呀，能不能有更好的办法？如果没有，这个问题我必须要向上级请示。可这是我的私事啊！我告诉你，江亚道，佩琴的孩子一直是党组织在抚养的，不是你的私事，也不是你的个人问题。陈皮，廖市长来了，请。小道，陈皮，哎，那个孩子的事儿我已经听说了，这是一个意外，组织上已经开始展开调查了。谢谢啊，我来是要跟你们商量另一件重要的事儿啊。好，这边请。来坐。哎。龙主席已经下定决心了，准备起义。什么时间？具体时间要看解放军南下的进程。廖大哥，给予我们的任务是什么？警卫团负责保护首脑机关的安全。哦，你们要做通萧一恒的工作。萧一恒的工作，廖大哥。难道萧一恒要反对起义？如果我觉得你去说，他不会不听你的吧？问题不是那么简单，这需要你们的配合，尤其是你，小道。好。哎，廖大哥，那你的生命安全谁来保障？啊，我会自己小心的。廖师长，暌违日久，别来无恙。你都混上少将军衔了，可见这个政权已经腐朽到何等地步。哼。随便您怎么说，我就想听您说一句话：卢汉打算什么时候造反？不知道。本来看您是老长官，不忍心跟您动粗，岁数都这么大了，但是您敬酒不吃吃罚酒，我只好让兄弟们给您挠挠痒了。进来吧。是。帮我好好照顾照顾廖长官。是。陈皮，我晚上不能回家陪你吃了。行，你陪小刀哥吃吧。你就是抠，别吃米线了，吃点好的吧。
哪怕廖师长只剩下最后一口气，也要把他救出来，保证完成任务。朱红同志，我和小刀商量出一个方案，向您汇报。说。姓廖的连您的面子都不给，看来是真没办法让他开口。不过属下倒还是有主意的。说，卢汉要造反，需要廖这样的高参，更要仰仗萧以恒这种干将。萧以恒的嘴巴能撬开？属下已经想好了。小小，你看，这是叔叔和你妈妈的合影，这回相信了吧？但是我妈妈从来都没有提起过你啊。哦，那可能是因为你太小，有时候你妈妈不太方便说这些话。不过你妈妈已经把你托付给我了。妈妈把我托付给你？对呀，小小。从今天开始，你就在这里生活、学习，好不好啊？我在原来的家里住得挺好的。哎呀，是挺好的，但是，是不是很危险？你想想，要不是叔叔及时赶到，那2个坏蛋就把你抓走了。你们什么人？阿婆，跑！哎呀，来，笑笑吃饭，叔叔亲自给你做的米线。笑笑，又想妈妈了。来，先吃饭好不好？等吃完饭慢慢想妈妈好不好？叔叔喂你。看来笑笑不爱吃米线，那吃点什么好呢？吃西餐怎么样？叔叔出去给你买牛排，啊？谢谢叔叔，我只是没有胃口而已。没胃口，没胃口怎么办呢？没胃口呢，那就先睡一会儿，等睡醒了有了胃口。叔叔再给你弄好吃的，你觉得呢？走。这是我妈妈的房间吗？这不是你妈的房间。这是叔叔特意给你准备的，我希望你能生活在你妈妈的怀抱中。谢谢叔叔，但是我更想要妈妈。打走那些坏人好几年了，她怎么还是没有回来啊？笑笑，放心吧，妈妈一定会回来的，我们一起等她好吗？笑笑。叔叔没当过爸爸，但是我要把爸爸能给予你的，叔叔全部给你，好吗？笑笑，赶快躲起来，千万别出来。恭维兄，
这么晚来，有什么急事吗？找一个人，就找这个没吃这碗米线的人。这碗米线也是我的，你要不嫌弃，你可以吃。公维兄，你慌什么？我慌了吗？那是你以为。我以为往往都是正确的。你这个人我非常了解，一般你撒谎的时候面不改色心不跳，但是你心慌的时候不一样，你的右眼会不由自主地向右边瞥一下。有事儿说事儿，没事儿吃完走人。我要是找不到这个人的话，说出来的事儿你也不会去干。你说呀，你让我干什么我就干什么嘛。我没听错吧？刘公维什么时候变得这么好说话？庄峰，有句话叫“小人得志”。有事儿说事儿，没事儿吃完走人。我要是找不到这个人的话，说出来的事儿你也不会去干。你说呀，你让我干什么我就干什么嘛。我没听错吧？刘公维什么时候变得这么好说话？庄峰，有句话叫“小人得志”。这个话题太陈旧，咱们之前聊过。给我搜！谁敢？还真是有点饿了。哎呀，你要是死了，孩子怎么办？你这样对得起沈佩琴吗？别太自以为是，大不了咱们鱼死网破。你千万不能这么想。一个人遇到困难的时候，总是觉得没出路，其实还是会有柳暗花明的选择的，对不对？只要你完成我交代给你的任务，我就能保证你带着沈佩琴的孩子远走高飞。有了这个特别通行证，你就可以踏上任何一架离开昆明的飞机。哼，不必了，我早准备好了。沈醉站长刚刚下达的命令，更改了所有的通行证。没想到吧？共军还没有打到云南，公维兄，你慌什么？你们先出去。他们都是我的心腹，非常清楚我要下达什么样的任务。把门关上。哎呀，龙云逃到香港之后，发动了投共的宣言。这能说明什么？卢汉主席不会背叛中央的。与此同时，咱们的老长官廖师长回来了，四处活动。但是他唯一没接触过的就是萧以恒。萧以恒心里有数，你别忘了4年前他和廖某人已经分道扬镳了。所以，这才是需要你去证明的。一旦卢汉动手，萧以恒会不会听从中央的指挥？不到最后，谁也没有这个把握。所以只有你才能去判明萧以恒的真实想法。中央已经发话了，给他个中将军衔，升任昆明警备司令，或者给他个军长当当。但是警卫部的人得换，换成我的人。萧以恒要是答应了，我们就可以走了。换防之后，你的任务就算完成了。那萧以恒要是不答应呢？那你就打死他。
恐怕我做不到。为了沈佩琴的孩子，你可以做到，我相信你。把孩子留下。当然，他们4个也给你留下。他们让我传话，而且传这种话，尴尬呀。谁都知道咱们是兄弟。正因为是兄弟，所以我觉得对不住你。搞这种小动作，实在是不好意思啊。刘公伟，如果我不这样想呢？怎么，你能接受啊？可以，但有一个条件。你说。把你调回来，给我当参谋长。为什么？让你当少将。咱俩在云南讲武堂毕业的时候说过，要一起当少将。呀，现如今我对这个丝毫没有兴趣。既然你已经选择了，我去回话。公伟，真的不想继续和我共事了？共军以胜利之师席卷大西南，这已经是不争的事实了。宇恒，你既然这样选择了，无疑是螳臂挡车。最后，我再说几句：要么归隐山林，要么一走了之，别再穿这身皮了。如果，我是说如果，还有别的选择呢？好兄弟，就别再劝我了。我刘公伟手上沾满了共产党人的鲜血，他们来了，我不会有好下场的。其实我早就知道你的真实身份了，一直没有拆穿你，是因为你从来没有害过我。我扪心自问呢，咱俩当得起兄弟二字，我不能这么眼睁睁看着你就这样下去。再会，萧将军。再会。他答应了，就这么简单？看来他已经站在中央这一边了。你认为他是为了贪图升官？我认为的什么时候正确过？这样说的话，你还不算完成任务。你想说尔反尔？你没有告诉他，警备团的人必须得换，换方成我的人，否则我看不到萧以恒的任何诚意。别欺人太甚，我能做到的都做。你心里只有你自己，你压根儿就没有顾及到孩子的安危。身为将军，你卑鄙，到家了，你也高尚不到哪儿去。
龚维就别耍贫嘴了，啊，再去一趟。你要是不去的话，严长官就会亲自出马，到时候你一走了之的机会就没有了。替孩子想想，再去一趟。用关门吗？设备都安放好了，萧一恒的办公室还有家里全在我们的掌握之中。别的地方咱们做不到，但是靠你的这个主意，可以搞到他们举事的准确情报。这是属下应尽的职责。喝点茶吧，龚伟。好，谢谢。两个孩子都睡了？是啊，现在哥哥啊都像个小大人一样了，能照顾妹妹了。哎，美兰，龚维单独有话跟我说。行，那你们先聊，我先回去了。一恒，有一个条件我没说。什么条件？就是你升职以后，警卫团要换防，换成中央军的人。这个恐怕不太好办吧？警卫团都是昭通的子弟兵，卢主席都很熟悉。一旦换防，惹得卢主席发怒，恐怕就会变成一件坏事。萧一恒说的有道理啊！要是我们提前动手，那就给了卢汉造反的借口。要不然这样行吗？把刘公维派过去监督他们，这样时不时也能给咱们送些情报过来。有人来了。龚伟也在。我有个想法，想跟你说一说。看来我在这儿不太方便。坐。都是自家弟兄，没什么不方便的。你说吧。有一件事情让我憋得非常非常难受。潘师长和曾军长曾经是我们的老长官，跟我们抗日战争一起并肩作战过。但他们今天有这样的举动，我们是不是应该好好反思反思？反思什么？有什么可反思？小刀，你这样说的话，你这是让以恒掉脑袋呀？有什么好怕的？我们这边不是也没有外人吗？现在摆在我们面前的只有2条路，非常的明确。如果我们不学潘师长和曾军长，那我们的下场就跟都玉民一样，变成共军的俘虏。你觉得咱们守不住云南？这儿可是蒋总裁钦定的反攻基地。萧一恒，我不知道你的眼睛是不是被猪油给蒙住了，还是你不喜欢听广播。就今天，共军的4兵团已经打到了广西，5兵团已经攻占了贵州。你们俩再数数，在我们云南驻扎部队里面，谁有这个本事和胆量能抵挡得住共军的陈赓和杨勇？你什么意思？就直接说。好，我的意思很明确，也很坚定，实行兵谏，逼卢主席起义。胡闹！我没有胡闹。萧一恒，如果再晚，咱们真的来不及了。我跟你说心里话，我个人当共军的俘虏我不怕，我有什么好怕的？甚至我在想，我们既然打不过共军，我们为什么在抗战中留下这么多的兄弟，白白的让他们去送死呢？这个道理不是我瞎编的，是你曾经教我的。卢主席决心实行焦土防御政策，共产党绝不可以轻易从我们这儿夺走1丝云南的土地。你混蛋真是糊涂了！云南人为了抗战付出多少，萧一恒你应该比我还清楚。现在打走了日本人，我们留下一口气，你是希望在内战的时候把这些兄弟送死吗？
还是想把云南变成一个焦土？如果这样，云南的百姓怎么办？像美兰和你的孩子怎么办？你有想过吗？你这是彻头彻尾的投降政策。不，我这绝对不是投降的言论。我只是想选择一个光明的道路。我们必须要起义，选择光明。来人，把江道给我绑起来！是。萧一恒、刘公维，如果今天你们俩不听我的话，那我真的就对不起你们了。小刀，不要强人所难。你们两个还愣着干什么？把他给我绑起来！愣着干什么？萧一恒，我看你脑子真的是进水了。你没看见他们是我的卫兵吗？你可以。听肖团长的，把他带走。陈皮，你这混蛋是不是疯了？大是大非面前，不能讲究个人感情。要不是如意及时告诉我，你的脑袋早就落地了。包括警卫团乃至卢主席，他们都会受牵连。行了，带走。你们敢？放开！你们干嘛呢？梅兰，你阿哥他要造反，要是换做别人，早就就地枪决了。你敢？放开我阿哥！你们干什么呢？梅兰，不用管。龚伟，要不这样，把江小刀关进军统的监狱吧。关在咱们的禁闭室也可以吧？陈皮，你不要和稀泥。刘长官不方便，就让我亲自押他回去吧。你们自便吧，反正树倒猢狲散，各顾各吧。萧一恒，如果你今天真的把我关在军统的监狱里，那等于我就是一个死人。我算是看错你了。把门打开。哎，如意啊，你现在应该可以给我把手铐打开吧？我又不是贼，我肯定不会跑。一会儿换了班之后，好好休息休息。是。好，谢谢如意。小刀哥，你在这里先安分几天吧，不要再给姐夫添麻烦了。好，我还没吃晚饭，给我弄一点肉来。把门关上。是。
凤维啊，你这空口白话说一通，万一到时候不认账怎么办？你还是让严长官和庄峰两位到我的办公室里面来，当面说清楚，省得你到时候两头跑。一恒，你说的对呀，咱俩兄弟一场，我希望大家都有一个好的前程，不枉了此一生啊。你的意思我明白。这事情的发展有点出乎意料啊。这个萧一恒还是很有诚意啊。我决定相信他。那换房的事怎么办？那萧一恒不是可以控制警卫团吗？我就再给他一个团，掺沙子，以防万一。好吧。感谢二位播种前来，欢迎你们在起义宣言上签字。别动！萧一恒，你这是要干什么2个小时以后，卢主席将率领全体云南军政人员通电全国，宣布起义，发表演讲。到时候如果你们不在场的话，下场你们可想而知。这样的处置，完全是为了你们的个人安全着想，以证明我们绝非是无情无义之人。以后，我参加起义，我签字。严长官，签字吧，识时务者为俊杰呀。二位可以在这儿休息，也可以和其他中央军同仁到大厅里等候。只压我们几个没什么用。以恒，你要是信得过的话，让几个兄弟押我回军统站，我去说服他们，让他们一起参加起义。以恒，你是有勇有谋的帅才，自然能赢得大家的尊重。或者，我写一封手令，你亲自带我去。庄峰，念你我在抗战时期一起出生入死，我相信你。卫兵，把配枪还给他。多谢你的信任，严长官。一会儿见。一恒，你真的这么相信庄峰？严长官，我看得出您是个君子，对您当以君子之道。对庄峰这样的小人，也得有相应的处置。一恒，我没有料到
你会想得这么周全？不是我，卢主席他还有别的布置。如果您实在不愿意参加起义的话，他不会勉强你。他已经安排好了飞机，送您出云南。可以说是有情有义啊！感谢卢主席的厚爱。既然你们都这么做了，那我严相辉决定留下来参加起义。严长官深明大义，向您致敬。廖大哥，小刀，没事吧？没事。好，廖大哥我们走，我们已经把这儿占领了。这么容易解决，还得昨天晚上让我睡一晚。我哪里知道他们没有抵抗啊？我们是怕有人对廖师长突然袭击，里面没人照应。不跟他解释那么多了，越老越会撒娇。好了，快走吧，咱们去省政府。等一下，我和小刀哥还有件事情要做。什么事儿？佩琴姐的孩子，阿花已经赶回去了。廖大哥，请。笑笑，跟阿姨走吧。叔叔，你是好人，为什么不跟我们一起走啊？叔叔还有一些事情要办，要听阿姨的话，好不好？我会的，谢谢您对我的照顾。阿花，孩子就交给你了。放心吧，恭维哥，团做嘱咐了，无论您何去何从，一定要顾念兄弟手足，大家都等着你团聚呢。你回去告诉以恒，我随后就到。嗯，笑笑，跟叔叔再见。叔叔再见。再见。你保重。走吧。
贾道，你冷静一下，我可是参加过起义的人。这刀是猴子的，这刀是沈佩琴的。他们俩的死跟我没关系。美智子死的时候留下了一张纸条，陈皮给收好了。那你们当时为什么不动手？了解。如果我干掉你，又来一个新的，更麻烦。但我一开始就坚信，你总有一天必须要死在我的手里。贾道，你要真是条汉子的话，把刀放下，咱们俩赤手空拳打一仗。放下你的刀！你不配。佩琴，猴子，我终于给你们报仇了，安息吧。阿花，阿花醒醒，阿花醒醒啊！阿花，阿花你醒醒，阿花，阿花你醒醒啊！阿姨你醒醒啊！阿花，阿姨你快醒醒啊！小刀哥，请救我，好吗？小刀哥，阿姨，阿花，阿姨，阿花，你醒醒！阿花，你醒醒！我宣布，从即日起，云南起义，拥护中国共产党，战友们，为保卫昆明，我们将不怕牺牲，继续战斗。为民族解放，我们时刻准备着共赴国难。